等一下，我换球，你就动。好。哎，可以这样调亮度。球给对面。开地。结野。还有，这个发出去被呛到，哦，这样也不倒。哎呀，球！哎呀！棒！哦，呛死！不好球！进棒！塞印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凹塞印啊，就那个线，你看那2根，我手出去，那2根，你从外面打进来不算，算刺激。这不行。我们自己平常打是不会。那他那个位置要怎么打？要怎么打才能不是out ball？想办法打到对角，打对角从中间过。中间。那如果那个是最第3次碰球，对啊，就想办法。就打到对面那个底角就可以。哦。从这边打到这边那个。看你可不可以。啊，他刚刚是打到哪里？他是从外面，从线外面进。
还好。台北吧。上瓜！上瓜！送过去，送出去。要交换身份。告别式啊，就是有一个概念。再放着他的那个大帽子，还有。宇宙的起飞。